新冠又来了，嗓子难受，咳不停，中医给你支两招。近期新冠阳性率持续升高，门诊上很多中招的患者反反复复的咳嗽，嗓子呢像吞刀片，还有咳不完的痰。陈医生提醒大家一定要戴好口罩，注意防护。已经出现嗓子不舒服的朋友，记好2个食用方。第一个呢就是萝卜雪泥汤，我们可以准备半个萝卜、半个雪泥、生姜3片、红枣5颗、枸杞子1小把，加水一起煮，能够润肺止咳，全家人都可以喝一喝。第二个就是止咳化痰的中成药，要是您咳嗽频繁，总是感觉喉咙有痰咳不出来，严重起来感觉到胸闷气短、小便黄、大便干，就可以对症用上复方平贝口服液。它是由熊胆粉、紫鸢、板蓝根等7味纯中药组成的，能够清热化痰、泻肺止咳，小小一支方便携带。喉咙不舒服或者是新冠阳了以后一直咳嗽的朋友，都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坚持试试看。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中医知识。